我们开机以后，我们先点一下这个手动页面，然后进入这个调模页面，然后我们量一下这个盒子的长跟宽。我们现在这个是200。200×200，那我们把这个长跟宽输到这个框里边，然后点一下就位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，再输这个这边这个主轴的这个行程，我们先量一下这个模具的高度91。我们把这个模具的高度输到91，再量一下这个盒子的高度，75。再量一下这个底膜的厚度，18。我们再量一下这个包纸的高度，包纸的高度是量这个边，就是包边的这个高度。我们这个是20。我们输这里都输20。这里输好以后，点一下这个计算，它会有一个弹框出来，